认完了，没戏。你啊，我暴毙跟我啊！拉卡这个版，这一场不好用，就没有牛。真的是又要被 nerf 啦、啊！我看那个蓝铁好像不是蓝铁，那个 patch PBE 好像有说真的有点太强了，要被 nerf。我真的是不知道他脑子在想什么。角色就现在是，我觉得现在刚好，他就还没到太强啊。这边跟我讲他太强，重死。狂战士提摩，哦，狂魔。我不知道真的强在哪、啊，真的没有到很烂，可是也没有到强到需要改。可是他现在就是要改了，他好像要改他的护盾跟他的第三招护盾吧，跟那个 R 了。R 的击飞时间变 0.75 秒，变成 0.5 秒的样子，这个还好一点点，这个没有太上。所以我现在不知道他护盾要怎么改。真的最早以前的护盾是，他护盾不是给 AD 吗？然后以前的护盾是，就算那个护盾被打破，他的 AD 加成还是会持续着，等于说他是一个 buff， 他是一个 buff 放在 AD 身上。后来被改成，只要那个盾破掉，就没 AD 加成了，就变弱了一点点，在对线的时候就变弱很多。以前真的是霸道。最早以前真的是很强，然后以前的 Q 也很强，又远又长，又快，又猛。真的以前是真的猛，现在这样子砍来砍去，弄来弄去，我觉得一般啦、啊，没有到特别猛，可是还是可以用。特别打牛这种，打牛啊、波比这种都还行。对啊，以前的真娜是真的 OP， 我 S2 以前，那时候真娜强到什么？以前不是有洞察吗？然后那时候的辅助都要带那个 CV 叫洞察吧，对啊，洞察。以前的辅助都要带闪现加洞察，然后真娜是唯一一只可以带虚弱加洞察的，因为他不会被打死，他不会被杀死，他太猛了，他自保能力太强。那种各种 Q 各种盾自己，然后又啊，你根本就不大可能被杀死。然后后来 CV 就被消了，就没有什么用了。以前洞察超猛的，以前其实地图关好的是球球，其实他也不是地图关好，他只是知道对方jungle会在哪里。然后我那时候就带 CV， 然后他就打 jungle， 然后他就说照一下照一下，然后我就照一下照一下，基本照10次都会有8次有吧。所以后来 CB 就被消了、啊、CB 现在没了吧。讲古几年啦、啊、都快4年了。4年我孩子可以生几个？生4个。怀胎十月不休息，3个好了，休息一下。真的 W 好像没什么改，多了一个那个吧。以前真的被动是全地图。
全地图加宝速3%，超狂！你知道这个被动就等于是你多了两颗跑速符文哎，全场每个人多两颗跑速符文，嗯，超凶的。前面就尽量骚扰，搭配着你的这个盗窃之刃，加上这个普攻跳前，赚他个3块加8块，3块加8块，3838，你每一下普攻都是38。有没有？38，38，38，啊！会死人，会死人 ，EZ。他压制鱼，卡，我这边看很顺啊。白痴，这个大夫真的是，我说 EZ 为什么会他被塔打死啊？看不懂啊。DJU885168， 欢迎上车，10个月，月票10个月，不不。哎呦，这波真的是原本屌虐的都被送回去了，而且现在还是我们要被屌虐了。我使腰围又变粗了，给你钱买新裤子。看，人真好，谢谢 Donay， 我会去买新裤子的。谢谢你。150块可以买那个吧，夜市货。Stop。可我好久没逛夜市，你赶紧回去，早一天回永和才对。I get the worst assignments. 放过来上。We're seeing ideal conditions for a gorgeous. 51080809，谢谢订阅10个月，上车，补补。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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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，他怎么没买装啊？哦，对啊，他刚刚是出来捡一堆头。来，帮我看一下，是又被滴了。滴。嗯。对啊，他现在又红了。滴。让他红。那我觉得是伺服器的问题，就爆了。哎，我丢台湾啊！昨天，他妈直接丢台湾啊！
昨天就是丢台湾才好的、喔。丢台湾？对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后来丢台湾才好。好，等一下等一下，如果再卡，我再换伺服器就好了。不够。三处干位的行动。白痴，我都急飞了，我要死了。哎，刚我不是把他 Q 出去了，他为什么还可以丢过来？爆扯哎、欸！干，刚刚的大夫真的是太伤了，不好打。哇！还是卡吗？应该好了吧？我这边画，我这边看起来是好的。我觉得是伺服器，我那边伺服器的问题。卡腰。谢谢订阅古拉，哇，14个月，我怎么，哎、欸，为什么我感觉你上次才按过，然后现在又来了？是因为我开太少了吗？我记得我上次才在实况说古拉什么 Overwatch 杀小之类的，然后可以去看一下。那为什么他又跑出来了？打不死啊！我要等 jungle 才打得死。jungle 应该在这附近，对方。有要 TP 吗？哇，他没大绝，感觉这边有大绝的话可以 TP 下来打了。我们刚刚是对线基本输定了，所以就不用刻意去对线了，还不如跑线，然后找找机会。好卡、啊！没有麦克风了，我歪歪嘛。卡腰，又卡，我关掉。喂喂喂，正言法师辅助众生，请说。心中的魔啦。印第安老斑鸠死去去，白痴，他怎么又有闪度？妈的！这波这波为什么 IQ 会被撞墙、啊？不是好好的退掉了吗？我掉啊！
这样子被反打一波有点亏，上塔没拿掉。EZ 在逛街。你们还卡吗？还卡吗？正言法师。顺哈。白痴，算还是赢了。我觉得刚刚那个 EZ 大绝怎么有点歪啊？这酒桶很认真的在看前面，他很认真的看在看那边。稳，那会战我们会战发挥越来越好，因为我们组合好像蛮强的，我们有鲁兹呢。印第安老斑鸠，身上毛不多，几天没有喝水也能过活，脑袋瓜有一点抽空，你个王八蛋。没被堵过、啊。王八蛋！王八蛋！王八蛋！很亲眼。嗯，我们这场玩硬邦邦真的、啊。其实我懒得想出装啊，我现在都喜欢 一套装，所有角色都用，就是这样这样加日元再加虫虫蟑螂屋。陈维明，小汪他爸、哦、不是小汪下巴长得像小汪哇被堵走了甜心耿耿鹅，甜心耿耿鹅。我转头就看到了，我要被猫咬死。甜心耿耿鹅，取得好哎、欸，取得好哎、欸。甜心耿耿鹅。
甜心耿耿啊！哎、欸，我队友在干嘛？所有人看到甜心耿耿就受不了了。哦，感觉这一波应该可以打得再好一点的，一直瑞有一个乱秀。大哥，你说你本尊级的52，你这是天定跟格 A 52，不是哦，我就是 Nice 52。他就是这个就是他本尊了。对对对对，本尊。白痴，我被秒了，D太慢了，可是这波好像会赢了，赢了 AD 被秒，然后 AP 没魔，AT 没血，屌虐，死了一个我，还有我的队友。这个一过来没什么用，还是要死。感觉我自从听到了甜心耿耿就失控了。士兵，没有，我们中路好久没拆啊，感觉中路赶快拿掉，我们才可以做进攻，野区都撞不到。看他好狂哦！干嘛？你打什么啊？大加一，白痴！低能儿。为什么我觉得我们的会战都打得很烂？猛一点啊，各位！低能量水啦，低能量水是三小啦。哦，低能量水是那个吧，丁特的图吧？就跟干三小朋友一样，不是，因为他好像有一次就真的买，就是被别人怂恿要买什么能量水之类的，
他就买了，什么几百，什么几千块的能量水这样子，真是低能儿。我以为你都低能会买，我以为他是两倍的那种。这一颗嘞，自己讲。我记得他用那个图的原因，就是因为，就是那种什么传销啊，然后跟他讲说什么喝了这个身体健康啊啊，什么有什么五六十岁的阿伯啊，然后癌症啊，喝了这个以后，然后就几杯瓦林啊都好了。对，我记得啦，应该是这样的原因吧。阿伯喝了就站起来了，气都弹出来了。Stay indoors today.这一波中路推送，我们下路是推的，所以这一波中路推送完是可以尝试转上。这波转上比较好一点。哎，怎么打起来了？碰到爹喵！阿里真是来晚。夹死他们！夹死他们！让他生！生出来咯，生出来咯。GG 这一波漂亮，漂亮 wins。白痴，不见了。像右边那一件，他是他处理，就是砍是没有用，把这东西再砍没有用。Nice wins。好，白痴，他直光台永远都是这些声音。好，可以，漂亮 wins。听久了就是这些声音。那我想想看，我比较常看的就是他跟罗杰的。罗杰是什么？啊，我来看一下。CD5L5866， 谢谢你的订阅，呵呵呵呵。大概就这样了，没了。每天都是我变光之外，也还有
出事了！太嚣张了！太白目了！哎，好像还是要赢的。还有什么啊？刚太白目了，大家不要学。白痴真娜清兵也太慢了吧！白痴这杰在狂什么？好狂啊！那像我刚打的那一下是妙一，妙一是吧？所以我一下就直接飞，他血量虽然说打我一把，他攻击是说三倍多，他战斗力也没有高。你好废呀！那不重要，我们现在坦克。这拳真是很狂哎！胸剑盾，吧。又用我神经病哎、欸！这个人，别哥哥哥哥，我扭，我真的是被你气死。没摸我没摸，我只能在旁边跳舞。漂亮摸死，这波 nice， 白痴。笑三小，干！还好就是开大嘛，算得来。然后还有一些野外的 boss， 野外 boss 是聊一些比较特殊的，他会叫你。前几年在跟他接触，因为他这游戏有特色，他这活动没有漂亮摸死，漂亮摸死，漂亮摸死。他是有最重要的点，就是要花钱。那个每天花一个小时，就是这个。但是其他时间你想浪费时间，
Nice Moss。哎、欸，你听 Wins 弹是不是都是这些？哦，这波，哦，漂不亮。为什么这 EZ 不走啊？不是啊，你就赶快来啊！不要吃龙啊！我们也才二龙而已。漂亮摸死，估计是稳了。哦，这波，这波我这个操作，三路这个线可以，三路这个线可以，这波可以。哦，这波拉一下哦，讲起来他最喜欢讲拉一下拉一下。问嗨，问题可以说，好，可以，漂亮。拉一下，拉一下，啊！拉一下，拉一下，漂亮！好，安去。我不知道，死去我没什么印象。我印象就是拉一下，拉一下。谢谢订阅 Alice。 哎，这不是 Nice 紫云。Nice 紫云，还紫云，还紫云。白痴，我怎么被打走了？好险我跑得快。GG！ 啊 ，nice！ 还是加体力，我先不用那件装，那你也可以多的平衡不到的就可以把它整死，就是它会有不错功能，你可以去安心它，但是你用根本用不到的。够五嘞，够五的要工伤。好，你把蓝钻给我，你就分解。那分解，你也可以分解。
你有看到大文队小燕不打了吗？他打了吗？他说可怜安跟安。你这跟胖子在教人家减肥有什么两样？Physics 0601一八个月，谢谢。已经抽到结了。啊，等一下工商9:30。